你看，那裡有一個。天文大潮，温度急剧高，所以我來到這個還有全球混沌島，我也以前來過。啊，還有，你看，哇，壽司夠撐了。還有，剛才還有一隻，壽司是什麼蟹？哇，你看。又有一只石頭蟹，在这。哇，你看，這裡有一只石頭蟹，夠頭停休了，去歸了。在。哇，你看，還有石頭蟹，給大家拍個照。剛才爬下來有一個螺，海水漲了，你看。哦，在這裡。哇，你看，是一個金絲蟹。哇，怎麼平白无故死掉了？這個螺口可以啊，這個螺口有帶上。啊，你看，那裡有一個派海水打了，你看正在挪動。這個，哇。有一個出螺，哇！剛才被海水打了，挪動了，害我發現5、6年吧。你看，海瓜石啊，价格挺昂貴。哦，你看怎麼走魚？哎呦，鑽進10萬里了！哎呀，一鑽！哇，你看，哇，2個螺，哇，這個螺可以呀、啊！還有一個，哇，2個是不是在一堆啊？姐妹倆，姐妹倆，繼續往前進。出來了，也有一個小石頭，海水也漲上來了，都是水螺啊，還有石頭蟹、海蠣螺、辣螺，品種挺多了。啊，繼續往退，因為潮水漲了，現在是大潮漲的情況。我派大浪拍前的舉動，探個究竟吧，我們到裡面探個究竟。來，走。哇！陰沉沉的，哇！裡面是什麼？哇，什麼聲音？海浪圈門澎湃，一浪拍着一浪，就是水滴石床拍成了一個天然洞。哇，你看，這個太好了。這個是什麼？帶走帶走，那野生性的挺多了，走，帶走帶走。裡面好像缺氧似的，挺難受的，胸口挺悶。來，出來了，也有幾個小石的，太陽也爬得老高了。抓了這石頭蟹，還有3個海蠣螺，這3個脆螺可能有將近1斤吧，將近300塊。哎，最主要的是吃到價高。那今天的視頻就分享到這裡，感謝朋友們一路以來對我的支持與關注，拜拜。